主料核桃50克韭菜350克辅料盐10克准备时间10分钟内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用餐人数1到2人准备材料锅中放油倒入核桃仁勺煸炒倒入韭菜发炒后放入盐炒至韭菜熟了即可烹饪技巧韭菜不要炒得过老以免色泽和味道不好如果喜欢本视频请订阅本频道。